延续。封建制度在中国延续了两千年之久。延续。封建制度在中国延续了两千年之久。The feudal system lasted for 2,000 years in China. 延续。封建制度在中国延续了两千年之久。